我今天来交作业了，前两天发了一个视频，9000多的播放量，然后有12.68块的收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可乐妈。接下来我给大家看一组数据，然后你们再来说每天日更有没有用，坚持有没有用。我们拿数据说话。我呢是从6月28号开始发视频的，那个视频就有收益，然后是1分钱，接下来的都是1毛、1块、2块、5块，然后还有10几块的收益。为什么后面10几块的收益它的播放量是9000多呢，然后收益这么高？是因为我每天坚持发视频，然后就是系统识别到了你是一个活跃账户，它给了我的奖励，现在奖励都挺高的，都是5块多、4块多的奖励。真的不要再给自己找托词了，除非是你真的不想做起来。你对你的账号上心了吗？封面够不够吸引人？内容有没有共鸣？有没有趣？标题到不到位？这些都是你要用心去学习的。